谁能想到，在马岭河1号大桥之下，居然隐藏着一条康熙年间遗留下来的茶马古道。古道之上，一座名为木桥的石拱桥横跨峡谷两岸，跨度达到惊人的88米。马岭河从幽深的峡谷流淌而来，奔流不息，碧绿的河水潺潺作响。峡谷两岸是千仞绝壁，古时候木桥是两岸唯一的连接。站在桥上向下望去，河水映照阳光，闪闪发光。向上看，马岭河1号大桥耸立在峡谷之上，与古桥形成鲜明对比。一座是连接时代的古桥，一座是现代的交通枢纽，令人惊叹。今天呢，就跟着我们的镜头走进这条快被时代所遗忘的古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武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来到茶马古道的旧址了。茶马古道的上半部分呢，在城镇化的建设当中呢，已经消失殆尽了。目前保留下来的只有我们脚下的这一段，横跨到峡谷对面。茶马古道呢，曾经是康熙年间连接我们西南地区的重要经商之道，是官府花费数千万两白银打造的。而随着时代的发展呢，目前已经没有多少残留了。今天呢，就跟着小武的镜头，我们一起去看一看曾经辉煌一时的茶马古道。现如今的茶马古道呢，已经大部分消失殆尽了。在当时那个吃不饱饭、穿不暖衣的年代呢，官府耗费这样的巨资打造这样一条宽敞的官道，它肯定有它的重要意义。可以看得到啊，它整个官道呢是由这种巨大的青石板铺造而成的。随着这个岁月的侵蚀呢，石头上的痕迹呢还依稀可见。茶马古道呢，也曾经是我们西南地区人民的重要交通枢纽，但目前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两边都已经成为了这个农户的庄稼地。很明显啊，在我的左前方这个地方呢，有一座这种现代的大拱桥，它横跨了整个马岭河峡谷。但是呢，在它的下方呢，依旧隐藏着我们茶马古道之上的一座木桥。它名字虽然叫做木桥，但是实际是一座石桥。它的典故呢，是出自于在当时困难的年代，峡谷两岸没有办法正常的进行一个交通，有两棵榕树在生长过程中呢交织在一起，当地的人们呢就依照着那个榕树的样子，在上面铺了木板，形成了一座石桥，形成了一座木桥，然后呢就因此得名叫木桥。后面随着时代的发展呢，地方的官府筹集了大量的银两，用青石造就了下面那座拱桥。下面呢，跟随我们的镜头，我们一起再往下面走，去看一看它现在是什么样子。曾经的茶马古道呢，宽2丈有余啊，但是目前呢，只保留了这个路体的主干，因为大部分呢已经被当地的居民拆走去围地了，做成了这种围墙。我们越靠近这个峡谷呢，就越能够感受到这个峡谷中的风啊，非常的凉爽。从这里往下面走，两岸的这个树木呢，它是非常的茂密，然后呢，也可以为这个行走的人啊提供一定的这个凉意。这边呢有一条道路呢，不知道是通往哪里啊？我们看一下，在路的尽头呢，好像是有一个这种石头建造的房屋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我们从这里看过去呢，感觉它有点像那个一个石头建造的一个方形的房屋啊。我大胆推测呢，它应该是当时供商人还有这些旅客们歇脚的驿站。我们上去看一下。不得不说呢，这个茶马古道道路之上的设施呢，还是非常的齐全。这整个房子呢，是由这种巨大的这种青石啊垒砌而成的，而且它的4只脚呢都非常的平整。
我们去里面看一下。这门比较矮啊，天哪，这里面还是比较宽敞。从这个里面的布局来看呢，肯定是当时供这个客人们休息的一个驿站。而且呢，它为什么全部是用石头砌造的呢？这可能跟我们当地这个地质地貌有关系。因为我们当地呢比较贫困，所以呢，当地的这个建筑呢，大部分是以就地取材的这种青石为主。回到这个茶马古道的主干道之上呢，从这里可以一览整个峡谷的风光。峡谷呢，位于刀削斧凿边的崖壁之间啊，从上到下呢，有几百米的落差，非常的险峻。这个茶马古道呢，越靠近峡谷，它就愈发的呈这种阶梯状，而且每一块石板呢，都已经经过这个岁月的洗礼呢，变得光滑。到这里呢，就是一个转弯，因为呢，在峡谷两岸这个地形比较陡峭，都是修建于这个悬崖峭壁之上。从这里呢，我们就能够隐隐约约的看到木桥矗立于峡谷之上。可能呢，这边大部分时间呢已经没有这个人行走了，所以呢，路边的灌木呢已经逐步的将这个主干道遮掩了。到了这个位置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，就是现代的桥在古代的桥之上。这个位置啊，可能是修建这个道路的时候呢，这坨岩石比较巨大，所以呢就没有把它开凿了，直接是依照这个岩体呢，直接修造了这个道路的主干道。不得不说，古人的眼光是非常的好啊！修建这条道路地方呢，鸟语花香的，随处可以听到鸟鸣。现在在我面前的呢，就是木桥。它为什么是一座石头桥，而且它的名字叫木桥呢？我们在之前有说过，它的前身呢是有2棵榕树，从悬崖的两岸呢生长对接之后，当地的居民呢用木板在上面铺做了一座木桥，而后损毁之后，官府筹银之后，用这个石板建造了现在这座石桥。虽然建造了一座石桥呢，但是还是为了纪念那座木桥呢，依旧以木桥为名。它整个木桥啊，全部是由这种半人高的青石板铺就而成的，做工非常的精良。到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可以一览峡谷的风光。
峡谷之中呢，怪石嶙峋，而且河水奔流不息。整个木桥的桥面啊，虽然是一座拱桥啊，但是古人们还是用了糯米浆啊加石灰呢，还有石板什么的，将它修整的非常的平整。可以看得到，每一个石缝之间，它都进行了这种填充，非常的坚硬。经过了300-400年，依旧很结实。这座桥呢，无论是放在古代还是现代呢，都可以算得上是良心工程。从这个位置看出去，马里河峡谷就在我们的脚下。在马里河之上呢，更有一座巨大的现代桥，非常的宏伟。我们再往前面走呢，就能够看得到木桥的这个石碑。木桥呢，一共有2块石碑，这一块呢，也就是当时建造的时候树立的石碑，上面的文字呢，已经被大量的侵蚀了，很难再看得清楚它上面写的是什么。但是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它这一块古老的石碑应该是树立于清朝，属兴义府，是军功，赏戴花翎。吉普车民府直系。还好当时呢，建造者呢，树立了这样的一块石碑，让我们在后辈呢能够有据可查。但是呢，由于当时的这种工艺，它这个字迹呢刻的不是特别的深啊，但是呢也可以体现出在上百年。这种风雨侵蚀的力量还是非常的强大。这个位置啊，我们可以看得到它使用了多少钱啊？我看一下，这里是一共使用了160万两白银，整座桥160万两白银。这个呢是后来我们政府树立的这个。文物保护单位的一个石碑。这边呢有一条小路直接通往桥底，我们去看一下这座历经了几百年的古桥底部是什么样子的。这条小路呢，应该是钓鱼的人呢经常走、踩踏出来的小路，它非常的险峻啊。位于这个悬崖峭壁之上，要特别小心。而且我们现在下来的这个位置，它所属的这种岩层呢，全部被这个马里河的河水经过成千上万年的侵蚀呢，形成了这种千姿百态的小山峰一样，非常好看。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桥脚，它这个桥脚呢，全部由这种巨大的石块呢相互挤压跟堆积而成。它的下面这个桥面，我发现一个非常有特色的。就是它整个桥面呢，已经被这种钟乳石啊全部石化形成了一体，所有的缝隙呢都已经看不到了，被填充完了。从这里看过去，它桥下面呢悬着很多这种类似于钟乳石一样的石柱向下延伸，应该是沉积物常年的这种滴落形成的。然后到这个位置呢，就已经是整个桥的桥基。非常的大，从上面呢感觉不是很明显，但你从下面看呢，其实实际上它是非常的高的。在那个物质和科技并不发达的年代，想要修筑这样的一座大桥呢，可想而知耗费了多少的人力、物力和财力。
原本呢，我们想从这边过去看一下，但是呢，到这个位置呢，它整个就已经是悬崖峭壁了，没有办法过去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不再过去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又返回桥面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政府还树立了一个这个水深危险、禁止游泳和垂钓、漂流露营的警示牌啊。在我们面前这个，不知道大家呢能不能看得懂啊？就是顶顶山，从此背后有靠山，腿不痛来腰不酸，这就是我们当地的这种民俗啊。我们越往上走啊，长马古道呢就开始向上延伸了。在这个位置啊，长马古道的一部分，它也是一个跟下面木桥历史差不多的一个拱桥。我们接着往上走，我们越往上走，我是觉得步伐呢更加轻盈了。行走在这样的一个历史氛围感非常重的古道之上，能够全身心的去体验古人们当时的生活环境，还是很不错的。这个地方，在下面的这座小拱桥之上呢，它的这个工艺啊，可以看得到，古时候的人们非常聪明，他用石灰加这个糯米浆呢，调制的这个粘合物啊，非常结实，几百年了，它依旧巍峨不动。整个石板之上，这块巨大的石条呢，它这个用凿子开凿的痕迹呢，已经逐步的被这个风雨侵蚀，趋于平滑了。而且我们从当地人的口中得知呢，在这个木桥之上，有当时的文人墨客徐霞客进行了题词，在上面进行了石刻。下面我们可以去上看一下，有没有这么一回事。现在呢，差不多是中午啊，很热。我们越往上走，就越远离这个峡谷，颜色呢就越来越明显了，没有站在木桥上那么凉爽。这个长马古道在马岭河流域这一段呢，仅仅保留下来的就是我们现在这一块。它周边的这个围墙呢，还是有一定的保留，虽然总体上呢已经消失了一大半了。我们越往上面走，我们就越能够感受得到上面那座大桥生生不息的那种交通的声音，和下面的那个木桥逐步消失在人们视野当中，其交通的这个价值呢日益淡薄，形成了一种鲜明的对比。这些石头呢，可能当时也是建造者刻意留的，可以供来这里的商贩旅客歇息的、调整的地方。从这里往上走呢，长马古道的这个遗址呢就已经不是很清晰了，而且在我们上面呢有很多游客是准备来峡谷里面避暑钓鱼的。刚刚我们在前面所提到的石刻呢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在我身后呢，就是后来的人留下的石刻。他这里写的大概的意思呢，就是历史和现代
都选择了这里跨峡谷大桥，让88米的古道让位于历史的车轮，也就是我们身后的这座马里河大桥1号桥。由于我们这个地方呢属于禁飞区，所以呢我们没有办法给大家展示无人机的视角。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